陪你来读苏东坡。您好，我是伊若芬。北宋神宗元丰五年，公元1082年，苏东坡至少有三次夜游黄州赤壁。今天要为你读的是七月和十月，东坡写的前后两篇《赤壁赋》。《赤壁赋》：壬戌之秋，七月既望，苏子与客泛舟游于赤壁之下，清风徐来，水波不兴，举酒煮客，诵明月之诗，歌窈窕之章。少焉，月出于东山之上，徘徊于斗牛之间，白鹭横江，水光接天，纵一苇之所如，凌万顷之茫然。浩浩乎如凭虚御风，而不知其所止；飘飘乎如遗世独立，羽化而登仙。于是饮酒乐甚，扣舷而歌之。歌曰：桂棹兮兰桨，击空明兮溯流光，渺渺兮于怀，望美人兮天一方。客有吹洞箫者，以歌而和之，其声呜呜然，如怨如慕，如泣如诉，余音袅袅，不绝如缕。舞幽壑之潜蛟，泣孤舟之离妇。苏子悄然，正襟危坐，而问客曰：何谓其然也？客曰：月明星稀，乌鹊南飞，此非曹孟德之诗乎？西望夏口，东望武昌，山川相辽，郁乎苍苍，此非孟德之困于周郎者乎？方其破荆州，下江陵，顺流而东也，逐鹿千里，旌旗蔽空，诗酒临江，横槊赋诗，故一世之雄也，而今安在哉？况吾与子渔樵于江渚之上，侣鱼虾而友麋鹿，驾一叶之扁舟，举匏樽以相属，既浮游于天地，渺沧海之一粟，哀无声之须臾，羡长江之无求，携飞仙以遨游，抱明月而长舟，知不可乎骤得，托以响于悲风。苏子曰：客亦知夫水与月乎？逝者如斯而未尝往也，盈虚者如彼而足莫消长也。盖将自其变者而观之，则天地增不能以一瞬；自其不变者而观之，则物与我皆无尽也，而又何羡乎？且夫天地之间，物各有主，苟非吾之所有，虽一毫而莫取，为江上之清风，与山间之明月，耳得之而为声，目遇之而成色，取之无尽，用之不竭，是造物者之无尽藏也，而吾与子之所共识。客喜而笑，洗盏羹酌，肴合既尽，杯盘狼藉，相与枕藉乎舟中，不知东方之既白。后赤壁赋。文中东坡梦见了几位道士呢？我根据文集版本和绘画，认为是梦二道士。详细内容请参看我的书《
《赤壁漫游》与《西园雅集》。是岁十月之望，步自雪堂，将归于临皋，二客从鱼，过黄泥之坂，霜露既降，木叶尽脱，人影在地，仰见明月，故而乐之，行歌相答。已而叹曰：有客无酒，有酒无肴，月白风清，如此良夜何？客曰：今者薄暮，举网得鱼，巨口细鳞，状如松江之鲈，故安所得酒乎？归而谋诸父，父曰：我有斗酒，藏之久矣，以待子不时之需。于是携酒与鱼，复游于赤壁之下。江流有声，断岸千尺，山高月小，水落石出，增日月之几何，而江山不可复食矣。鱼乃涉衣而上，履蝉岩，披蒙茸，踞虎豹，登虬龙，攀七湖之危巢，抚平夷之幽宫，盖二客不能从焉。哗然长啸，草木震动，山鸣谷应，风起水涌，鱼亦悄然而悲，肃然而恐，领乎其不可留也。反而登舟，放乎中流，听其所止而休焉。时夜将半，四顾寂寥，是有孤鹤横江东来，赤如车轮，悬长槁衣，戛然长鸣，掠于舟而西也。须臾客去，鱼亦就睡，梦二道士，羽衣翩跹。过临皋之下，依鱼而言曰：赤壁之游乐乎？问其姓名，抚而不答。呜呼一息，我知之矣。愁夕之夜，非鸣而过我者，非子也耶？道士故笑，余亦惊悟，开户视之，不见其处。我是伊若芬，陪你来读苏东坡。